今天呢，给大家介绍啊，这个航海定位神器六分仪。哎，我们先来认识一下它啊。那这里边呢，装的就是六分仪啊。我们打开它，我们先来一个这个360度无死角全方位整体观察。哎，这个呢就是六分仪，长得就是这个德行的。那么它为什么叫六分仪呢？对吧？它怎么不叫二姨夫呢？哎，七大姑八大姨的叫着多亲呢，对不对？哎，叫着亲没用。哎，它这个命名啊，是实际上是根据这个扇形框架的这个角度啊来决定的。大家看这个扇形框架吧，哎，这个框架占一个圆周的几分之几，就叫几分仪。哎，那最早呢，它也不叫六分仪啊，最早它叫八分仪，就是因为这个支架、这个框架、这个角度呢是45度，啊，正好占一个圆周的八分之一，所以呢就叫八分仪。哎，这个八分仪呢是这个1730年啊，这个英国海军开始使用的啊。这个当时的最大测量夹角呢是90度。那到了1757年呢，有一位船长啊，叫这个约翰·坎贝尔。哎，这位船长呢，为了提升这个测量夹角呢，提升到120度，他就把这个框架的这个角度呢设计为60度。那么60度啊，正好占一个圆周360度的这个六分之一，所以呢就被叫六分仪了。而现在航海啊，船上的这个六分仪呢，有的啊，这个测量夹角啊，已经提升到了140度以上了。哎，这个扇形框架的这个角度呢，也超过70度。啊，我们算一下，实际上它是占一个圆周的五分之一，应该叫这个五分仪才对，是不是？但是呢，就是说一直啊，这个大家叫惯了六分仪，所以呢，就一直沿袭下来了啊，六分仪、六分仪这么叫着，哎，就并没有做更改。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结构组成吧。啊，这个呢就是一个望远镜了。哎，那么这个呢就是扇形框架，这个可以活动的啊，这个可以读取刻度的数据。哎，它前面呢还有个可旋转的这个微调的鼓轮。哎，那看啊，可以读取数据。那么我们管这个呢，就叫这个指标臂啊，指标臂。我们看到这个指标臂啊，前边它带有一个镜子，哎，大家看啊，是个镜子啊，我们呢就管它叫指标镜或者呢动镜，因为它可以动嘛，所以叫它动镜啊或者指标镜。哎，那么这个望远镜前面呢，看到也有一个跟镜子一样的东西，它呢是固定，哎，固定在那里的，它是由这个一半啊，是大家看这个是透明玻璃，哎，透明玻璃，它另一半啊是这个是一面镜子，哎。还有这个两个组成，我们呢就管它叫呢这个地平镜或者呢定镜，哎，因为它不动嘛，定镜。那么每个镜子前面呢还有这个遮光的滤镜啊，这个好理解啊，你要观测太阳的话，这个眼睛免得被灼伤。那么这个带刻度的这个啊，我们管它叫分度壶啊，分度壶。那么六分仪是干什么用的呢？哎，简单说啊，这个航海六分仪啊，这个是定位用的啊，当然也有航空的六分仪哈。我们利用它呢，就可以测量天体的高度啊，经过计算得出经纬度，从而呢就获得了船位。那么我们以测太阳中天高度求纬度啊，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六分仪的使用方法。首先呢，要面对太阳啊，通过这个望远镜呢，在定镜中啊找到水天线。哎，大家看啊，哎，这个呢就是水天线，那么就找到了。那么找到水天线的同时呢，拉动这个指标臂啊，使得这个太阳啊通过这个动镜反射到定镜，定镜的右边不是一半有一半是镜子嘛，反射到那个镜子上，然后呢再二次反射回望远镜，这样呢你就会，哎，通过望远镜呢在定镜中呢看到左边是水天线，右边呢是太阳。这个拍摄起来啊是非常有难度的啊，这个手稍微一动啊，它就乱跑，哎，反正勉勉强强吧。大家看，左边水天线，右边是太阳，哎，哎，给大家看个图啊，大家就明白了，哎，看到吧，左边是这个水天线，右边呢就是太阳。那么这时候，哎，你在这个分度壶上读取的这个数据呢，就是太阳的高度。我们来看这个公式啊。这个太阳的高度呢目前是已知的了，那么如果知道了此时的太阳赤尾呢，那就可以计算出纬度了，对不对？那这个太阳赤尾，哎，是怎么得出来的呢？
它呀是从这个航海天文历中啊这个查出来的啊，然后呢经过许多修正，哎，最终得出的结果，哎，就像这个六分仪一样啊，它也要经过许多修正，比如指标差啊、动静差、定静差等等，哎。那么这个呢只是中天求纬啊，相对还比较简单了。如果是三星定位呢，那这个计算呢将会更加复杂。哎，我在这里呢只是给大家做科普啊，没有必要啊把问题讲得那么复杂，大家呢知道个大概齐呢就可以了。那么纬度有了，就要计算经度了，对不对？这个经度呢它是啊以你出发地的经度为基准啊，用这个出发地这个太阳上中天的时间和你这个观测地啊这个太阳上中天的时间的差值来推算的，哎，再通过呢航海天文历啊这个来校正平太阳和真太阳之间的差值所产生的误差，哎，这样呢计算出来的。这个细节呢我也不讲了啊，这个大家知道就可以了啊。那么这个经纬度有了呢，这个船位不就有了吗？所以呢这个六分仪呢在航海上呢它是用于定位的。那好，这期呢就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